你感冒了不要到外面跑，跟那野猫这样的，等下越来越严重。哎呀，你去吃药去了？我才不吃药嘞，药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感冒了，我从来不吃药的。那怎么搞呢？你还在外面跑，赢了这个分，你就是不听。我去搞点那个金钱菊啊。哪里有什么金钱菊啊？就在前面啊。来，过来，这里就是金钱菊啊，这个吃了对止咳有好处的。那是金钱菊啊！你说的这个，这是什么金钱菊啊？我们这里就叫这个小橘子。就是金钱菊啊，你没吃过吗？就可以摘下来。我怎么没吃过呢？直接这样食用的。知道，里面有的有籽。对。你怎么去止咳嘛？拿这个？用冰糖一起熬，把它连这个整个的放到冰糖一起熬，熬浓稠之后，然后用罐子装起来，到时候就用开水冲服。这样能止咳？可以。你这真的是，你太相信这种土方法了吧？这样怎么是土方法嘞？但这个还没成熟啊，现在都还吃不得。你怎么搞嘛？你拿着去煮冰，它能有效吗？这有些都红掉了，我想能摘一些是一些嘛。你不要去煮了，这有的是什么虫子爬了的，谁爬了的你都不知道，这上面沾死了。那我用水洗一下嘛。没熟，问题是你别洗了。你要真的是想不吃药，那你就通过运动是最好的，好吧？这不行那不行，你运动是最好的，你多运动一下，咳嗽就会好了的。那你每次感冒的时候，你都是运动啊？对啊，来跟我一起来，我带你一起运动，来到那边去，来给我搞一套动作一起，开始啊！来跟上，对，跳起来，跳跃感知道吧？好，加油！就这样，动起来！5、6、7、8，来，我们第二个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来。没用，没一点效果没有，不搞了。我还是去摘金钱菊，熬冰糖去。别搞，还在。你别妨碍我，感冒难受的是我，小云，我对你不客气。送给是不是？我不管你，你去摘。哦呦，你这个家伙，你摘，再敢种菜去了。我跟你讲，对你真的是不客气。你搞吧，毒死你！我奶奶跟我说过了，这个金钱菊对止咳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我摘点这个金钱菊，自己去熬制一点，比吃药好多了。